不是没有了。所以我们会发现，太极拳本身的左右转腰螺旋、逢转必沉，就是在不断的锻炼你的什么？锻炼你腰胯的弹性和活性。所以记住了，同学们，练太极拳一定不要拉青蛙趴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是个大众健康管理师、运动康复师。我们人年龄大了以后，是人老先老腿，腿老胯先衰的一个结构。胯越死，腿越笨；胯越死越僵，你的腿越抬不起来。太极拳就是一个不断让你下沉上升，两胯打开，有拉伸、有灵活、有弹性的一个运动功法。所以太极拳不需要压青蛙趴，明白了吗，同学们？让你软开变得大的同学，举个最简单的例子，100米运动员苏炳添，你让他下个竖叉试试，竖叉他能下来的一瞬间，他永远跑不了9秒多了。为啥？因为韧带被撕开了，大腿肌纤维也被撕开了，收缩的能力会变差，所以它的灵活度就会变差。那么记住一句话，同学们，太极拳练的一直都是弹性，而不是软开度。你外表的这些柔软是一个状态，而不是真正的韧带全部拉开，肌肉全部拉开，知道了吧？筋长1寸，多活10年。他说的这个长是延，说的是我们的关节的活动度很长，而不是说你的肌肉肌纤维撕裂和大腿韧带撕裂，这个长它不是这个意思，同学们知道了吧？所以好多人都误解了这些所谓的传统的老话，明白不？那这个时候大家可以看啊，说老师，那我把这个左胯右胯理解了，知道咋转了，也知道怎么去松了，那老师来跟大家去说一个核心点啊，专业谢谢宝贝啊。咱们接下来再把刚才老师教你的这个东西，再去运用咱们到的前进步的这个基本功里来，同学们试一下啊。大家呢跟老师一样，你可以两手叉腰或者两手放于小腹前方，老师带着大家去走啊。左脚外摆45度，现在同学们经常出现提膝乱晃、落地砸坑、站不稳、开腿不会缠脚的同学们，你有福了。小白今天在咱的直播间，我都能让你直接做到螺旋开步、缠脚开步啊。好，现在同学们啊，跟着老师一起，咱这样吧，咱一般都是喜欢让右脚先吃重心，是不是？把右脚摆到右斜前方45度，稳定住啊。现在同学们，咱们的头先往右侧旋转，看向右斜前方45度，让中线和脚尖的方向齐平，做到了没有？好，慢慢把膝盖提起来。现在同学们单脚直立站稳了，帮老师打上2个字稳啊，稳了。来试一下，同学们看啊，身向右转，先让眼神跟目光集中在右侧远方，慢慢把脚缓缓提起。来，同学们稳了，打上一个稳了。对，稳定了，是不是？为啥，同学们？因为你胯根合上了，膝关节没有让胯很松散，胯不松散了，膝关节就怎么样？稳住到这儿了。所以胯带膝，膝带脚，这不传统理论又出来了吗？所以咱们为什么要螺旋提膝？合胯的目的是为了把咱的右腿稳到这儿，脚下踩实。这就是为什么要螺旋提膝的原因。但是好多同学们不会转腰，都是咋提的？小腿一勾一拐，呱嗒一插胯，嘣儿打开了。所以现在你说老师，那我不会转腰，我也想螺旋提膝，所以咱们就用了一个邪招。什么邪招呢？你会发现人啊，眼往哪看，那身就好往哪转；眼往这儿看，身就好往这儿转；眼往这儿看，身就好往这儿转。你把你的眼神移到这儿，目光意识移到这儿，现在身子慢慢就会能转到右侧了。再提腿，胯根合上了，左膝提起了。老师棒不棒？棒打棒！所以现在你会发现单腿直立站得可稳，是不是？好，对，宝贝，你看经济独立的动作，是不是？也是身体在推动，也是合胯，棒打棒。那接下来你说老师，那我现在我站得稳了，我开步，我想铲步，我想跟你一样，把那个步子轻轻铲出去。老师这是地毯，贼塞啊，贼涩，一般不好踩，是不是不好铲？但是好多人说老师啊，这个动作呀，这是老师说我腿没劲儿，所以铲不出去。你看老师啊，咱们现在不是看向右斜前方45度了，来，左腿拿起来啊。现在我们再教大家一个邪招，你的头继续往右转，然后慢慢屈膝，慢慢把左腿开。来，同学们，开步不摔腿了，开步能缠脚了，落左脚轻了。来，给老师打上2个字，学会。这是个邪招啊！用大家的眼神意识方向来看啊，
先合胯来走，1、2、3，螺旋转动，开左脚。哎呀，来，同学们，点赞上5万，老师喝口水啊。咱们直播间是不是只教干货，就不会让大家去乱学那些乱七八糟的玄学抽象？你会发现太极拳，如果你不挂靠《道德经》，不挂靠这个《易经》，你会发现它就是什么人体的使用说明书，人体的运动科学。而且你做对了以后，腿下有劲儿，膝盖不难受，很舒服。小西宝贝儿，你看啊，老师怎么做左右腿不歪呢？很简单啊。秘密呀，还出在这个螺旋。你看老师的背后啊，比如说先看右脚是右膝前方45度，对不对？老师现在第一步是先把头往右转了，提起了左膝，对不对？右胯合住了。来，同学们，一个非常科学简单的道理：当咱们腿往下蹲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大腿的下方是不是会被拉长，胯根是不是会慢慢被打开？所以当咱们边往下蹲的时候，继续往右看，你的腰继续往右转的时候，右胯会产生向右的旋转。左胯会慢慢随着右转往前推咱的左腿，这个时候你就做到了身上不前倾不后仰，不歪身不斜身，螺旋出左腿的作用，这就是原理。你看老师正面再给大家看啊，右脚45度，来转头转身，好，再转，看后头开，是不是一下正了？所以同学们尝试一下，如果觉得老师说的你做到了，给老师打上2个字，做到。对，所以还是那句话，师傅说的话对不对呢？对，逢转必沉，逢沉必转，这句话我们听了，但是没理解什么意思，所以说就很奇怪，对不对？那老师这里教的是啥？说白了就是咱们要把这师傅这些话呀理解成现代的大白话，慢慢去理解。那默然宝贝520，你看啊，你看老师的这个，你看咱的膝关节啊，看膝关节。如果刚才同学们说老师，我一屈膝我旋转了，但是我膝盖疼，你一定是这个样子。看好啊，看老师，你膝盖一定是往前走了，知道吧？一定是往前走，这膝关节这儿肯定会老痛了。所以说老师不是老说吗？那刚才波波老师来这表演松胯的时候，那我砰往下一打，那奥特曼不都得躲这一下，是不是？一会儿波波老师来这，再让大家看一下旋转的过程里面，逢转必沉。往哪个方向沉？来，同学们，刚才大家打了哪个方向？再打一遍啊！因为老师，那往后往下想，你在边转呀，宝子们，看啊！来，同学们，打上咱逢转必沉的方向，往哪？对不对？对，很对，咱慧宝贝说对了，就是很多老师他会打，但是不会讲啊，会打他不会讲，是不是？可是擦步不是应该？哎，我就喜欢咱们直播间的同学们，你说老师，擦步不应该是看脚吗？为什么你往右看了？啥叫邪修？就是老师先让你的正确大于你的错误，往后往下，乖乖来，波波老师啊，现在过来，老师再教大家一个邪修办法，来，波波老师正面对着我啊，还是啊，就是比方说我跟波波老师已经知道我要干啥了，哪怕他知道了，我这一下他也得躲，看到了没有？来，再来啊，没事没事，躲，看到没有？他哪怕就是我不给他打招呼，他一样会，为啥呀？因为他只要你是正常的人，他在这都会躲。这就叫松，这就叫屈髋。所以我们看老师的身体啊，咱在开步的过程里一直在干啥？一直在屈髋往下落，身子坐啊，屈髋。看到老师的髋了没有？是不是在屈髋往下落？对，这是你的本能。所以很多宝贝儿啊，开步的时候他不屈髋，他往前顶。那这个时候，刚才老师不看到一个问题，说老师啊，那俺师傅不是说老师擦步开脚不得看着脚吗？好，我问大家啊。你说是不会转腰的人多，还是不会扭头的人多？肯定是不会转腰合胯的人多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所以说，同学们，什么叫邪修？就是你通过一些歪招妙招，先让你把正确的发力和下盘我们重要的关节先保护好，然后当你会转了，你把你的小脑瓜摆过来不就行了吗？所以这个时候大家觉得转头看脚尖儿重要，还是会转腰放松胯保护膝盖重要？当我们这个身体越来越灵活了，现在头往左转，腰往右转，开左步，你觉得转头这个错误还重要吗，同学们？所以什么叫做技巧？这就是总老师教大家的技巧。虽然是歪招邪招，但是起码让大家怎么样？
3分钟学会了你螺旋开步、螺旋站稳。那这个时候你看同学们，老师这个开步是身子趴，是因为你的上身啊，还是那个原因，你转的不够。你看老师啊，你转的不够的时候，你就会往前趴，你就会用屈髋的方式去代替旋转胯的方式。但实际上，你只要转的足够，看老师啊，你只要转的足够充分，你身子趴不趴？不趴，对不对？对，咱们技巧最重要，但是老师没有带着大家投机取巧，是不是？也是让大家到最后说的那句话什么？就是啊，到时候练好了，咱们呢右胯会灵活的合住了，那咱把头啊转回来，你就做到了螺旋开步了。来，学会打，学会，记住打，记住。这是老师教大家的方法，所以同学们，现在螺旋开步、螺旋提膝，大家能站稳了，会开步了，给老师打上2个字，会了。所以咱们直播间从来不给你讲抽象，从来不给你讲玄学，咱要的是啥？要的就是大家，我要的这份就是安全健康。练功的时候越来越好，身体越来越棒，我何必去追求那个动作？哎呀，老师，我这个动作这么漂亮，但是我不好做。所以同学们，你看啊，无论是你的懒扎衣，你可以应用一下，也无论是你的金刚捣队，你可以应用一下，但是前期先用这个方法去投机、取脚，先找个斜修，后期了慢慢的，好，身子转，眼睛看着前面，啊，身子开多少合？这个老师得给你讲啊，身子开步得根据自己的腿部力量，还有自己的身法高低去自己评判，可一定不要怎么样，一定不要说老师我师傅身法可大，我必须要开那么，你师傅的身法不一定适合你，因为你的腿长腿短不一样，是不是？所以来同学们，接下来。这个腰胯的运动也会了，开步螺旋也会了，是不是？那么咱们接下来呢，咱还把它带到前进步里边啊。你说这个螺旋提膝、螺旋开步，螺旋大家会了，开步大家也会了，咱还记不记得那个重心移动的时候要用什么劲儿啊？同学们来打在公屏上，这个腿往里怎么样来着？来，这个劲儿是叫什么劲儿啊？就是你看，不要蹬你的重心腿。要合你的什么腿是什么劲儿？我刚才已经把答案说出来了，这是什么劲儿？扒拉什么扒拉？合劲儿。咱们说话得，咱们今天好不容易说了，说话得高大上一点，不叫扒拉劲儿，叫合劲儿。来，同学们，人一口叫合劲儿。那扒拉是给小白听的，你们直播间那么多高手，你们给我来扒拉，扒什么拉？扒拉，不要给我扒扒拉拉啊！给我说合劲啊，同学们，合劲，哎，很好啊，合劲。一上来扒拉，我这扒拉是给小白听的，你们还需要听扒拉呀？乖，真冒昧。来，同学们，现在啊，咱们呢开始跟着老师去学习前进步。你把这个动作一带，咱们呢一说合劲又不会，那你扒拉吧啊！那当我一说啊，来，右脚摆脚，来，同学们啊，45度，看老师啊，来，身体右转，眼神头部往右旋转，你看转到多少？转到45度，顺势把左膝领起啊！同学们来，开左劲儿啊，不是什么开左劲儿，开左腿，腰向右转，头向右转，来，开，好，左脚铲出去了，对不对？同学们来看啊，左脚踏实，右腿不要蹬，左移重心啊，左腿合，把自己拉过去，好，重心到左腿以后别慌，坐胯摆脚，是不是左膝对到左脚脚尖了？别慌啊！左脚的合劲不丢，往回一拉，把右腿一下带上去。右脚收步的时候，是不是？那同学们，右脚一收，是不是直接就稳过来了？别着急啊，头往左转，开右步，右脚落地，来，右腿虚腿走拉，好，坐胯摆脚，方向45度。来，同学们拉住这个劲儿啊，走，右腿合，我说往后退，来，右腿往里一合，走，上左步。好，再向右转头，转腰开，落地，好，拉，坐胯摆脚，好，拉住左腿，拉住收右步，来，拉住收右步，走开，好，走重心右移，拉住右腿过来，好，摆脚尖儿，拉住右腿走上，好，再开。同学们，现在前进步做完之后，膝盖是热嘚嘚的。两膝没酸没疼没胀，大腿微微酸的同学们，来给老师打上2个字：轻松。你前进步学会了。
所以这就是老师的直播风格。所以希望咱们直播间里啊，通过老师诙谐幽默的方式，让咱们直播间的同学们能够学好，能够学会，能够学对太极拳不伤膝盖。并且你说老师，哎，你能不能讲讲杨氏？你恰好老师也懂那么一点点杨氏，所以没有点关注的宝贝们，咱们给老师关上注啊。咱们刚才给大家引导的是这个太极拳的前进步的基本功，是不是腿不难受了？好，你看啊，咱稍微走个杨氏的动作啊。杨氏是咱们常说叫猫步，是不是杨氏猫步啊？其实它的原理是一样的，左手在上，右手在下。你看啊，也是怎么样？你看，先转腰胯，左胯慢慢翻开。现在左膝左脚方向是不是一致了？你看啊，来起腿，慢慢踢出去，好，勾落地，左膝对照左脚，是不是？来，你看啊，右脚扒拉，不对，合，哎，右手慢慢往上膨出，左手慢慢下落。好，现在重心到右腿了，对不对？右腿合得住，来收。身体呢微微往左转，你看，先踢，再勾落地，合左腿走，左手捧，右手落。好，再来左腿的扒拉劲儿，左腿的合劲儿不要丢啊，走合住。好，转，踢，好勾，走再合，是不是发力方式一样？对不对？都被你们都给我扒拉迷糊了。来，同学们，现在老师从背向。把陈氏的这些螺旋提膝、螺旋开步跟杨氏的小猫步都给你演示一遍，你会发现老师教的这个基本功适用于陈杨、吴武孙和赵宝国家推广简易套路，是不是都适合？为啥？因为我们在练功的时候，身体的安全要大于你的动作标准，好不好？来，你看陈氏啊，两手往这一放，小腹左字拉一下，宝贝。好，你看啊，左脚外摆，好，头往左转，身往左转，提膝。好，往左走，螺旋转腰开右步，右脚踏地，好，右腿走合劲儿，合，重心移至右腿，来坐胯摆脚，眼看右侧远方，右腿走合劲儿不丢，走合，收住咱的左膝，好，慢慢领起，走，头向右转，开，好，现在开完右步，你看左腿再合，摆，合劲儿不丢，走合，收步。转开步，是不是陈氏的那个螺旋开步就出来了？好，你再看老师背后的杨氏啊，也是一样的。比如说我们练杨氏，好，身体重心在左侧，两手抱球，先收步，来翻胯转腰，踢勾落脚，好，合前腿，捧右掌，左手下捋，好，来走，右手在上，左手在下，咱们稍微一合右腿，把左脚收回来，转。好，踢勾落左脚，走合左腿，左侧捧，右侧捋。好，再左腿合劲不丢，收右步，走转踢勾落脚合，慢慢把重心拉过来，是不是跟老师刚才教的这个东西一模一样？所以同学们，重心会动了，腰胯会转了，而且下盘非常稳定轻柔了，来帮老师打上了一个轻松。接下来老师要给你讲更重要的干货了，同学们，无论我们是小白还是有经验的同学们，你在咱的直播间里面都能够学到你最想要的东西。来，同学们，老师呢全网小100万粉丝，你看老师这个账号70多万粉丝，大家所以没点关注了，抓紧时间点上关注，好不好？老师呢希望在咱们直播间里把咱们同学们的这个技巧都给他教会。老师作为一个健康管理师、运动康复师，用的咱们的方法就是咱们的大众健康管理学和运动康复学，让大家越练越舒服，越练越简单。好，那么咱们接下来要给大家说，你看现在老师练完之后，是不是咱膝关节是热乎乎的感觉？它不像咱以前练完拳以后一站起来膝盖胀、酸又僵难受。那么同学们，咱们今天晚上精讲一式，野马分鬃，咱们让大家知道太极拳到底是动作重要，还是核心的根本重要，这样你就会发现特别好了啊。英子宝贝儿不着急啊，左上角就点击了，你看点完头像